turncoat, turncoat, 听一下发音 turncoat, turncoat, 它的意思 a person who deserts one party or cause in order to join an opposing one. 好，一个人放弃现在的团队或者党或者事业，为了加入他的对立面的党或者事业，就加入他的对手了。这很明确哈，他的同义词 traitor, traitor。那现在我们词汇量要扩大的一个 turncoat, 很形象的哈。首先前面 turn, turn 就转一下 ，coat 外套，转一下外套，那这样记，很好记的一个单词 turn coat。换一下外套就是，那就换主人了，换公司了，换党了。好，我们来举个例子。He's a turncoat. He quit his job and went to our rival's company. 他是一个叛徒，他辞掉了现在的工作，去了我们的竞争对手的公司。这样的话，他就知根知底儿了，知道对手嘛，是吧？这很形象的，所以这个单词一定要记住哈，它是可数的。Turncoat 很形象的，你不能光说 traitor 就知道这一个不太好。那好，这个单词你记一下，就是永远也不会忘。Turn 转 ，coat 外套，是吧？就出来了，换一下外套呗，转一下，是吧？这样理解。嗯，你老换东西，那不就是心不定，去别的地方了。嗯，还记不住的话，这样想，这个外套上面有公司的 logo， 就代表你去了另外一家公司。你不要这个 logo 的，你带有这个 logo 的这个外套了，你换了一个，那不就换公司了吗？是吧？这一下就记住了，永远不会忘。这个我给你的方法，希望管用，好吧？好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